又到一年高考季，自2014年9月国务院印发关于深化考试招生制度改革的实施意见，启动高考综合改革试点以来，今年也是新高考改革实施十周年。新高考改革的一大变化是取消了文理分科，改为3加3或3加1加2的选科模式，让学生有了更大的选择权。新高考要求深化高考考试内容改革，依据高校人才选拔要求和国家课程标准，科学设计命题内容，增强基础性、综合性，着重考察学生独立思考和运用所学知识分析问题、解决问题的能力。